果是鼻气倒流或者是咽喉逆流的话，一般在西医会怎么样去处理？这个鼻涕倒流就是要看原因，是什么原因造成的他的鼻涕倒流？最常见的原因就是感冒也会，可是感冒好了应该差不多就好了嘛？一般就好了。但是如果感冒好了，它还没好，那我们第二个就会考虑到过敏。对啊，过敏如果没有控制好，它的产生的鼻窦炎，它也会鼻涕倒流。鼻窦炎也会，对，所以我们会根据它的原因，来治疗它的鼻涕倒流。所以医生，你那边有个鼻腔图，对不对？可以给我们看一下，大概是哪一个位置？鼻涕倒流呢，就是靠近这个鼻子后面的，就是这个鼻子的后方，喉咙的上面，这个地方的一个分泌物由上往下这样流。当然我们尤其是在我们睡觉的时候是这样，因为地心引力的关系，所以呢它就会睡觉的时候就慢慢的，因为睡觉的时候它比较没有感觉，它就流到这里来。等它一醒过来的时候，它发现怎么很多痰呢？它就开始把它咳出来了。鼻涕倒流或是咽喉逆流有没有比较好发的族群？鼻涕倒流的话，我觉得是小朋友一直到大老人都有可能。对。那喉咽逆流其实在婴儿跟小孩其实也会有发生，因为他们的食道跟胃的之间的贲门括约肌还没有成熟，所以有时候我们就小朋友吃饱了，婴儿就把他躺下来，这时候瞬间会造成一个喉咽逆流，所以我们就要帮他拍嗝，是这个原因吗？对，那另外就是也是尽量就是要稍微垫高头部，但是这个状况下，因为他们不太会去表达自己的不舒服感，可能有时候会发现说他是声音哭的时候会沙哑，或是小朋友讲话沙哑，这时候症状。那另外就是还有就是会来门诊的都还是成年人为主，所以可以看到就是喉咽逆流在门诊的时候中年的人会发生比较多，因为中年人他这个食道的胃的贲门括约肌开始已经变松弛了，或者是因为在工作生活压力变大，刺激胃酸分泌过多，然后就造成这个症状。只是有一部分大概小于50%的人，他们不会觉得说有胃食道逆流的症状，就是有典型的胸口灼热感。那鼻涕倒流的部分罗医师是不是有一些穴道按摩法可以帮助这个鼻涕倒流不要这么严重？对啊，我们一般平常我们就是有一些就是我们正常买就是有一些少量的分泌物会往鼻腔的后面去，可是当你量大的时候，你就觉得因为我们的鼻黏膜上面它的纤毛是从前面到后面，那有时候你就是当感冒也好，刚才院长提到就是说你这个过敏啊、鼻窦炎没有医好，你会发现你这个鼻腔整个会肿胀，因为我们中医说肺开窍于鼻，就是说你的鼻是我们的呼吸系统的免疫第一个防线。前线的意思，所以我们可以在鼻的周围做一些穴道按摩。我们知道我们台湾人很喜欢，快感冒就大家流行感就戴个流行性感冒就戴个口罩，对吧？那这是个让我们鼻腔做潮湿。那我们一些中药的这个穴道按摩是对鼻腔的这个微循环是有帮助的。我们第一个叫做迎香穴，迎香穴，对，在我们的这个鼻翼的旁边，就我们法令纹的这个中段，这边有迎香穴，这边常做按压，这叫迎香穴。这边是干嘛？它是我们中医的美容穴，它是手阳明大肠经的，它是我们中医认为肺跟肠是有关联性的，所以你有便秘的体质更合适。那它也是我们中医的脸部的这种经络穴位的这种美容穴，可以常常按压自己的迎香穴，甚至用这个我们的双手的鱼际，这个拇指哥下面这块大肉，大鱼际。做搓揉，搓揉，对，做搓揉比你纯戴口罩的效果好。你会发现这边常常搓揉，甚至我请患者在洗澡的时候，帮小朋友这个热毛巾敷上去，然后搓揉，对，搓揉这个迎香穴，这个效果很好。那我们这边有个鼻三角，这边有个印堂穴，是我们说印堂发黑这感觉是不是在讲相命的它代表是我们这个身体的这种缺血缺氧，你血中的含氧量不够。印堂在两眉之间，这印堂，对，印堂在现代医学有研究用热像仪去研究我们的印堂穴呢，它的核心温度是可以高0.1到0.2度的。所以当你这个免疫力比较不好的时候，我们中医叫心主血，肺主气，可以常按压印堂、迎香，这对我们的呼吸系统免疫力是有帮助的。OK， 好，印堂、迎香，好，这两个位置要注意一下。那如果说有这个喉咽逆流的话，在中医的部分要怎么样处理？这边喉咽逆流，实际上很多我们刚才有情绪，有没有发现？我们一紧张一压力的时候，这样对不对？清喉咙，在我们中医的观察，它叫做肺肝不和，
就是说你肝大家想到的是肝火旺，那其实比较偏向于现代医学这自律神经系统。因为我们咽喉部它也是有肌肉可以控制的，就是说你一紧张的时候，这边就会容易收缩，收起来的感觉。对对对，我们中医不叫做这个喉咽逆流啦，我们中医叫做梅核气。梅核气，对，叫做喉球症，现代医学叫喉球症。它就是说，你一紧张的时候，这边的神经血管容易痉挛收缩，所以我们鼓励你这边容易卡住的人温水你当下喝1-2口，事实上它达到部分的缓解。那我也请患者多做一点呼吸运动，你就让自己的这个我们刚才叶医师提到，就让自己的肺的换气量比较好，对，你就觉得你的喉咽部就会比较轻松，而且讲话不要用嗓门，用大声讲。要用丹田讲对，讲话就是放慢速度，你就不会一直用这边在吼，你会用比较腹部的力量，所以讲话就放慢速度，然后喝温水，然后就是说饮食当中，我们中医很忌寒凉啊，寒凉生冷的冰啊，这个西瓜、香瓜水里冷的啦，还有燥热上火的啦，姜葱蒜辣、沙茶酱这些燥热上火的，太冷也不行，太热也不行。对，也辛辣的东西、刺激的东西也尽量不要吃哈。那胃食道逆流的部分，中医有一些穴道还是可以改善，对不对？对，这个我们胃食道逆流其实现代人很多，因为我们现在都晚吃熬夜，然后这个饮食都没有吃甜的，对，盐太糖分太高啦，太咸的太油的都百无禁忌。那实际上我们发现很多人现在容易胃食道逆流，刚才我们院长提到，一平躺的时候就觉得胃酸上来。那我们在中医观察叫做诸呕吐酸皆属于热。古人在2000年就发现，《黄帝内经》就发现了，你会呕吐啦，会有一些酸气都属于热，热就是这种发炎反应。所以我建议你容易打嗝、反胃的嗳气，甚至吐酸的，赶快压哪里？就是压我们的内关穴。内关穴，对，内关就是在我们哪里呢？在我们的这个手腕的屈肌在我们手腕内侧上3个指腹握拳这边有个2筋的凹陷，有桡侧伸腕肌是这个凹陷的地方给它贴上去2手你要按压。中医说内关胃心胸所以鼓励2位西医师呢，可以鼓励患者多按压这个内关穴。有时候你会觉得这个胸闷吐酸的感觉就会比较好，常按压，一般来说3到5分钟。当我们按穴道的时候就不用握拳了握拳是为了找穴道，就是手腕的内侧3个指腹2寸的当中，这边有就桡侧屈腕肌这边这2条筋的凹陷当中，2手都一样。好，这个内关穴是。第二个呢，我们一定是这个手脚并用所以我们脚有个叫内庭穴。内庭穴事实上也是容易它是我们胃经的穴道。它在脚的第2指缝跟第3指缝的凹陷的当中。叫内庭穴，你会发现你吃饱的容易这个饮食失节，那就是你属于这种饮食失衡、营养不良的这个随便吃的，是你常压这个内庭穴，它可以放松，所谓疏肝和胃，你会发现你吃东西比较容易消化，比较不会闷饱胀在那里。你可以试试看，你只要容易胃食道逆流的，容易打嗝、嗳气、肚子酸胀的，甚至容易拉肚子的，常压内庭穴3到5分钟以上，1日多次，甚至你可以热敷再按压。是可以达到很快的缓解你的消化功能不好的问题。